大被子在那边啊，你看，小凤，你看这边，大被子在这边啊，小凤，大被子，大被子，小凤动也不动，他睡着了，帮我把他叫醒好不好？帮我把他叫醒好不好？ 你不要一直都陷在过去的回忆里吗？你想过在小峰去做一些之前想做的事情，没有机会做？对啊，OK。你们两个可以去啊，谁也不想看到你们两个这样子。
终于看到电影了。之前都没机会，想不到现在。Hello， 小峰，我知道你听得见，但是不能动。所以呢，我们为你准备了一个很精彩的节目哦。你会这样子都是因为男人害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请男人来表演一段秀好不好啊？让我们来欢迎他们出场吧。哎，小峰你好，我们是彩虹假期，英文叫 Rainbow Holiday。 Oh yeah， 废话更多啊，谁跟小峰说对不起？小峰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帽子掉了。开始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金刚，我是 Miki 莎。今天呢，之所以会有这个节目呢，完全是因为男女之间除了道歉以外，爱情是没有合约的。就像我姐姐跟姐夫啊，我爸爸、我妈妈，还有 Doris 跟 Tom。为什么会有 Doris 跟 Tom？ 他们也是啊。那我呢？哎呀，有我在啊。总之呢，我讨厌你就是讨厌你，不会因为签了一份合约就更喜欢你。所以呢，爱情是没有合约的。小峰，我们都知道，你听得见，醒醒吧，下台一鞠躬。这些我都知道啊。其实早就不生气了，你早就原谅他了。你看，不错吧？我说到做到，绝不食言。我现在做菜给你吃喽。你还记不记得我曾经说过我要煮菜给你吃？
现在终于有机会，幸好还有机会。你这样看我煮菜，应该很开心吧？可是我看你这样，我心好痛，很痛的痛。如果下辈子能够投胎的话，你想变成什么？我想变成石头，变石头没有烦恼，非常单纯，顶多被他踹一脚啊。可是也不会痛，你说对吧？那你呢？你在想什么？嗯？我来帮你想好。你要变成风。因为风是世界上少数干净的东西，而且风可以吹动石头，吹着吹着，石头就变成了沙，这样沙就可以跟风在一起了。风沙风沙本来就是一起的啊，你听到了没？说话傻瓜，这道菜是要加糖跟醋的。你怎么加成盐巴了呢？你说话，你说话，你为什么都不说话？我知道你听得到，你说话，说句话嘛！你干嘛不说话？现在只想听你说话。不要不说话，求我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哎，啊，嘴巴张开啊！啊，想吃嘞，我才不给你吃。想吃，自己动手拿，快点啊！
这时候，小峰如果可以自己吃的话，那有多好。小峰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哇，这些都是你煮的？对啊，赶快吃吧。看起来好像很好吃哎。废话，特别为你做的嘞。不行，蚂蚁喂我。好，我来喂你。吃哎，哇，阿根好厉害哦，你好棒哦，最爱你了。啊，哦，吃的好饱哦，我吃饱了，你吃饱了没？废话，都被我吃完了，你怎么吃饱？第一次做饭给你吃，哎，你干嘛不吃？难得聚在一起吃晚餐，这样不给面子。来，我们来透透气。坐好，不要乱动。这边是你最喜欢的位置，所以把你放在这。我呢，我最喜欢这样坐在你旁边。你记不记得我们第一次靠最近的时候是在哪里啊？记不记得？我还记得。在那个小公园里，坐在那长长的枕木上。那天，你就是我跑操场。后来我知道你心情不好，还表演变倒霉给你看。想起来了吧？嗯？我再表演一次给你看好。看好哦。你看。不是当假的。那我也会另外一样绝技。什么？看我的眼睫毛，可以梳头，不头发。真的？你有看清楚吗？我正在看啊。想起来了吧？后来你不是表演你的绝招给我看？嗯？你的睫毛不是很长，
可以把头发放在上面。快点啊！我要再看一次啊！快点啊！你那天是这样的嘛？眼睛要扎，眼睛要扎嘛！眼睛怎么不动呢？你要扎眼睛。那天不是这样的啊，头发放这，眼睛要扎，你眼睛要扎，你看到没啊？眼睛要扎，听到了没有啊？扎眼睛，啊？你要笑啊！我喜欢看你笑，你要笑啊！你不笑怎么笑？你要笑，你笑啊！你笑啊！你笑是要跟着你笑啊！你哭我就陪着你哭啊！你动吗你？你不要不动嘛！动啊！动啊！清醒啊你！清醒啊！不清醒对不对？还是我要清醒啊？还是我要清醒？你说、啊。老天爷这王八蛋，为什么这样对我？啊？我哪里做错了？干嘛这样对我？你说、啊。你说、啊。你看他这样开心吗？你看他这样开心吗？你干嘛这样对我？啊？你整我，神经病啊！你王八蛋啊！你搞什么鬼啊！啊！你说我，你要我怎么办？啊！你不要一直骂我嘛！我又不是故意一直不动，唱歌给我听好不好？你从来都没有唱过歌给我听。早安陪我吃晚餐，记得把想念存进铺满，我望着满天星在闪，听牛郎对织女说要勇敢，不怕我们在地球的两端，看你的问候骑着魔毯飞，阳光树飞到我面前，你让我看见北极星的狮子星座般，手了你的手臂当枕头我还不习惯，你的望远镜望不到我北半球的孤单，太平洋的潮水连着地球来回旋转，我会耐心的等，等你有一天靠岸，飞，风光速飞到我面前，让我看见北极星人是只星座般，小人你的手你的望远镜望不到我北半球的孤单，太平洋
去吧，不会突然偷偷给你保管。我想你。少了你的手背当枕头，我还不习惯。你的望远镜望不到我北半球的孤单。太平洋的潮水跟着地球来回旋转，我会耐心的等，等你有一天靠岸。少了你的怀抱当暖炉，我还不习惯。一给你照片看不到我北半球的孤单。世界再大，两颗真心就能互相取暖。想念不会偷懒，我的梦统统给你保管。谢谢你。
带我走向世界的尽头。放心，我会陪着你。现在如果有人再把门打开，人是谁也不例外，除非是你不要我。你刚刚说不要我的时候，你说过你记得没人要，我身上都是疤的丑家伙。不会哦，你看，你看，跟你一样吗？这样我们可以在一起了吗？现在不要走，听了吧，你可以在一起好久好久。下雨的时候不会淋雨，永远不会生病，不知道痛苦是什么。当两个人一起，就超过全世界。未来只剩下我们两个，变成风和沙，宇宙中的唯一。Thank you.
赶紧往前跑，你这是臭娃。跑啊！啊！
就能互相。